你为什么在我这儿？说咱们铁树可是我们村的插秧王子，那女的只不过是老铁家的一个佣人罢了，怎么看上他的呀？听说两个人喝醉了，扯！一个佣人罢了，谁知道是真醉假醉啊？一拜天地！铁树，二拜。少爷还没回来吗？夫人，我看你先睡吧。铁树，要不是你有龙铁树根，谁轻也不想娶你。出去，这是我房间。你好那么凶干嘛了？阿美阿慧，铁树哥哥肯定是喝醉了才说这些话，是吧？神经。没有夫人戏了，明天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。Yes。小芳，怎么了？把灯掀了。